民主这个词其实源于希腊文 demos， 就是人民的意思。从字面看，就是人民统治，就是按照平等、少数服从多数这个原则，共同管理国家事务。我记得林肯曾经说过，他说 ：“Of the people, by the people。” For the people， 这个理念就是我心中真正的民主之国，真正人民的国家。杨教授，我们能看到中国有这样的一天吗？我知道，这一天快到了。 启奏老佛爷，逆匪宗文昨儿从日本启程去香港了。那就别让他离开了，去告诉严将军吧。 开进了杨学堂，老板高兴，米管够，能拿多少拿多少，每人一次，只能用一只手，来，一只手，老爷，客人都到齐了。
少爷准备好了。上洋学堂还是纯银中的好？是。 真是子承父业，这崇光将来肯定是香港头一个华人大班呐！对，美利坚耶鲁大学，不能拿这么多。不是说了一只手吗？谢谢了，兄弟。 不，先生，这样想，缅甸华侨富商邓友玲，这是香港警察司的史密夫先生，这是我们华人的骄傲啊！什么事儿？孙文要来了，你又要多少钱？ 你知道他为什么要来吗？玉堂，孙先生这次来就是要跟同盟会十三省的代表会面，希望把几十股分散的力量扭成一股绳，筹划明年、后年、大后年的起义，不在一个地方，而希望在广东、广西、福建、云南几个省同时发动。哎，云南的吕志一，广东的徐雪秋，还有山东的徐静新。 湖北的刘静安，他们都会派代表到香港来跟孙先生共商大计。哎，黄兴跟宋教仁他们也会来。你看，革命之火快要成燎原之势了，到时候整个中国就会地动山摇，一个崭新的世界快要来了。玉堂，你想想看，这么伟大的行动，发源地就在我们这里，而你，就是其中的一份子啊。 多少？3000，3000港元。一次一次多呀，让我想想办法。每人2.5，应加2盒糕点。是，司太太。妈，嘘，不准我细佬，就话捉住你埋啊，知唔知啊？ 妈妈，
时间已经确定了，15日上午9时，孙先生在天星码头登岸。我得知道蜻蜓杀手的部署，谁统领，多少人。我们在广州的同志已经在全力打听。孙先生这一次来危机重重，蜻蜓肯定孤注一掷，在香港我只能依靠你们这帮军人。我们终于等到今天了。6年前，我带兵抗争八国联军反被革职通缉，被蜻蜓穷追不放。我领着兄弟300多人离开天津，现在剩下30多人。蜻蜓不灭，我们永远背着叛军的骂名。方将军，拜托你了。兄弟们，血耻的机会到了，4天之后我们把命都拼了，我们的时间到了。爹，丫头，回去睡觉。为什么我们会来香港？为什么娘会死？为什么别的孩子有书读，但我没有？6年了，跑了15个地方，现在好不容易安顿下来，你又要跑？跑，是为了能回家，回到天津老家，再也不跑了。这句话你说了多少遍？你骗人！接到朝廷命令的那天，我哭了。这是我这些年来卧薪尝胆、忍辱负重的回报。苍天有眼，今天终于给了我这个千载难逢的机会。我是军人，诸位也是军人。军人当死于边野，何须马革裹尸？兄弟们，干了这杯酒！杀孙贼，报效朝廷！杀奸贼，报效朝廷！起来。他去过哪里？他去了李玉堂家，然后去了高升戏院。谢谢，谢谢。我听说你爱读，爱读是好事啊。有喜好就会执着，有执着就会不顾一切。我喜欢你这样的人。有事尽管找我。我什么都做。重阳哥，天光啦，我要闩门啦。最后铺啦，嗱嗱声讲咁多嘢，我就唔信邪。啊，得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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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得啦！哎呦！你仲唔知道？好，开啊！杀啊！啊，收工！最后铺。王院长，副警长。人呢？在书房。
饭菜都是你吃的。吃饭地儿在哪儿？ 少爷加我53个字，少爷功课很忙。你想读书？是啊。回头我让谭九给你找个先生。谢谢老板。 少爷是大人了，啊！躲开！躲开！
我儿子上街游行示威搞攻坚，你知道不知道？啊，跟你有没有关系？你送了这种书，你想让他干什么呀？他是我儿子，我就这么一个儿子，我四十岁才有这么一个儿子。这两本是我送他的，这两本是送你的。当初我们认识的时候，我就有言在先，只出钱不出力，这些年出了多少钱，哎，我就不跟你算了。你现在把我儿子也拉进来了，啊？你知道警察司史密夫跟我说什么吗？清廷派了杀手，还有枪，这些你跟我说过吗？你给我提过吗？我是商人，我儿子将来也是商人。你是革命党，从你为革命捐出第一分钱的那天起，你就已经是革命党。让我家穷光西学是你自己的选择，投资革命也是你自己的选择，从来没人逼你。你认为是对的事情，你儿子为什么不能做？你疯了！我最后跟你说一遍，我这把年纪了，是不是革命党我不在乎，但是我儿子绝对不能是。等你一个晚上了。今天晚上的事你安排好了？我保证西苑一带没警察。方仁君，有消息了，领兵的是严孝国，他已经到了香港了，就在九龙城寨。太晚了啊！保护陈社长。快
陈社长，玉堂无兄，与君山师八载有余。少白始终视兄为高友，今日兄台愤懑如斯，少白惴惴不安，行不掉影。 此番孙先生赴港，意义重大，满清必派杀手行刺，垂死一搏。少白隐约有不祥之兆，故有一事恳请。若遇不测，兄台务必替吾完成使命。中国之希望在于孙先生，中国之未来在于孙先生。中国也只有一个孙先生。 小白叩首，鞠躬尽瘁。起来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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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中国日报、元阳新闻来党消息，煽动民众不良情绪，拿出命令，及时查封没收报纸，收缴机器，以正视风。
作为你朋友，我已经提醒过你了，有些事能碰，有些事是碰着能碰的。这打伤我的人，砸坏我的机器，你居然还假惺惺的说是我的朋友？金政府会不惜任何代价除掉孙文。我的英国老板已经下令不许插手后天的事情，谁娶谁死，你可别忘了，你是生意人呢。你也别忘了，你是中国人。好，李玉堂，你疯了！《中国日报》宣扬孙文来港的消息，煽动学生上街游行。这里是英国管制的，我要你马上关闭这里。昨天晚上，戏园30几个人被杀，你知道不知道？陈少白失踪了，知道不知道？出了这么大的乱子，你这个警察司是干什么吃的？好。好，让我来告诉你，我是来奉你报管的。放！你敢？谁阻拦抓谁？放！同志们，机器坏了，停拉完课，不收起，积极宣传，最近上来一个消息。这个老头是谁啊？我爹。现在是非常时期，我们不能各自为战，必须有统一的规划，集合社会各界力量，拧成一股绳。孙先生这次来，就是把全国几十股分散的力量拧成一股绳，策划明年、后年、大后年起义，到那时，革命之火就会成燎原之势。整个中国都会地动山摇，一个崭新的世界就要到了。这么伟大的行动，发源地就在我们这儿，我们报社，我们都是其中一份子。请大家相信，我李玉堂一定会领着你们保护好孙先生。你们家的传家宝，我给你赎回来了。想用这铁扇换什么？耗电。想想你去保护一个人。
把最危险的地方交给我，刘公子，你就不想知道你保护的是谁？李老板，男人爱女人有错吗？ 天下你那么多女人，为什么偏偏是你父亲的女人？臭豆腐！臭豆腐！臭豆腐！ 兄弟，好俊的功夫！我见过你，李大侠，我还吃过你们家的米呢。哦，来来来来，李大侠今天在报馆大骂那个假洋鬼子，真解气。我王凤鸣最恨这些欺软怕硬的人。这位兄弟，爱憎分明，李某也很佩服。那李大侠以后有这种事也叫上我，我会练拳脚。 站在那身边也能够壮壮声势。好啊，后天怎么样？后天啊，打谁？吃大洋人吗？打坏人。好，坏人。进来可以。买水果啦！买水果啦！抱着孩子。那天你来我家干什么？ 我请你，不要再来打扰我的家人，不要再踏进我的生活。说了，老板，算我一个吧。 我从小跟人打架，开山刀我也躲过，没什么可怕的。阿四，后天的事情很危险。老板平安就好。好，老板。 你能帮我一个忙吗？我喜欢打游击的纯三年了，可我胆子小，过些日子你能帮我提亲吗？好，好，老板万岁！ 老板万岁！老板万岁！老板万岁！阿四。
掉头。去哪儿？大有计。知道。老板，照相吗？我给阿春姑娘提亲来了。阿四，来，这是阿四，在金陵园干了十多年，厚道、老实，又觉得疼人。接着定金，你先拿着，日后再派人送来。哎，别开玩笑了。别的我不敢保证。阿春姑娘到我金陵园来，我一定把她当亲闺女看待。进去再说。阿春，快给李老板看茶。老板，你给算算日子，多大礼，然后稳定，按照往上走，一定好安排。感觉好多事，到时候最好。李老板，李老板。人呢？外头不太平，这两天就别出门了，好吗？嗯。吃饭，吃饭。都一整天了，不吃不喝不说话，您的肠胃不好，先生很是担心的。
这是您最爱喝的汾酒，学生特地从山西给您带来了。吃饱了，好送我上路。怎么会呢？您是我的授业恩师。学生谨记，一日为师，终生为父。您终于开口说话了。既是恩师，你应该放我出去。放你出去好过捣乱呢。严小国，你还记得你毕业的时候我给你的评语吗？功课优秀，头脑愚蠢，一介莽夫，难为大才。先生错怪学生了。你以为我是鹰犬，只懂得对朝廷毕恭毕敬、唯命是从。学生不是，学生斗胆问一句，国家受尽欺辱，可是最终洋鬼子给了你们什么？除了连年的战乱，除了百姓民不聊生之外，还有什么？天赋人权，人人生而平等。可为什么有人天生就是主子，而且还冠以天子之名，而其他人生下来就得成奴才？皇权乃天赐，从来如此。嘿，所以才要改变，所以才要建立民主的中国。小国，亏你接受的还是西式的教育，你根本不愿意睁开眼睛看看我们的世界。这个世界很大，比你想象中的大多了。学生正因为受过西式教育，才睁大眼睛看清楚了洋人全都是狼子野心。就凭你们几个开个会游个行就能救中国？先生，您是个教书匠，干不了大事的。见血就晕，这是您的老毛病了吧？这就是你们的胆量。如若让你们成功了，国家必亡。我不杀你，也不想再看到你。我想找你要一百大洋，葬了我爹他们。拿钱。是。我饿了。先饭。哎，好。我想见见你那个朋友。我爹是因为他而死的。你爹死的时候，我的朋友也失踪了。他去找你爹帮忙。我爹做什么，我就做什么。明天上午九点，孙先生上岸。天星码头起码上千人，这可是十面埋伏。苦力、商人、旅客、平民，鱼龙混杂。杀手必藏匿其中，大家务必步步为营。不过，码头上的大头绿衣是我们最好的防护，而且洋人很多，对方不敢明目张胆。老板，都是我的兄弟，比我跑得快。第一个我明，必须有一个人在楼上打气。我来。
在楼顶把风。我们明天的路线是辅仁分社、孙浦家，最后是日报社，这里要分外注意的三个地方。明白。我们人手有限，从黄湖大道到辅仁分社，主力靠你们俩，一前一后保护。记住，寸步不离。昨天谭九跟我说，皇后大道有三间店铺在同一天租出去了，至于租给什么人不清楚，所以经过这儿和这儿、这儿的时候，快速通过，不能停留。This morning, Sir Matthew expressed his concerns regarding the arrival of a certain distinguished Chinese gentleman tomorrow. Matters beyond Queen's Road are of no concern to us. Keep one eye open.Close the other. 阿生，请大人恕罪，我等来迟了。请大人恕罪。谢了，给你。你知道明天要保护的人是谁吗？能让老板高兴就好。这书是他写的，少爷最爱看了，您念给我听。我年轻时学医，后弃医从政，历时颠覆满清，造福国人。离开香港时，母亲大人眼见我常年奔波，心疼规劝。革命的目的在于救人，行医的目的亦是救人。同是救人，何必东奔西跑？我说。母亲只知其一，不知其二。行医只能救助很少的人，而革命却能够救中国的亿万大众。260年亡国之痛，2000余年专制之祸，中国睡梦之深，满清政府腐败不堪，恰如江河日下。如此黑暗的政府，只能带给人民灾难和罪恶，连绵不绝。今日革命风潮已经兴盛，人民思想逐步开通，我们当鼓起勇气，乘此良机，推翻满清政府，建立真正的人民之国。革命者革之以命，以吾人数10年必死之生命，立国家10000年人民之幸福，其价值之重可知，屡败屡起，百折不馁。其悲其难其痛，为了千千万万的百姓不再水深火热，为了千千万万个家庭不再背井离乡。
当年我被少林寺赶出来，一路往南走，到了普天南少林，接着往南走，到了香港，不能再走了，再走就掉进大海了。臭豆腐，臭豆腐，送给你的，送给你，送给你的，一分开花都没有。臭豆腐，送给你的。谢谢谢谢谢谢。你是和尚？哎，拿一次拿一次。那明天你会展示你的功夫吗？其实我这辈子没有真正打过一场架，我还不知道我的功夫管不管用。不过明天打完以后，我可以光明正大的回到少林寺。你别走啊，过了明天我成亲了。真的？嗯，所以你得来啊。好。方姑娘，你也来好吗？明天一过我就带爹回家，什么地方都不去。吃饭了，吃饭了！来来来，吃饭喽！快来了，来，真香！来吧，吃饭！吃饭！这晚上吃饭了，别抢了，来来来，老爷。老爷，史密夫派人送来的。刘公子，我早就不是什么刘公子了。我爹临死前跟我说，做人做生意一样凭良心。可是明天李玉堂是个大骗子。你知道人生最苦是什么吗？是看着最爱的人因自己而死。爱上了不该爱的女人，老夫气死了，女人也在我面前了断了自己，每天像鬼一样，每天惩罚自己，人生最苦莫过于此。为一个女人值吗？为明天的事儿，值吗？
可以解脱了。干什么？找你帮个忙。你开玩笑吧？我何德何能啊，李太太？你必须帮我。好，好歹一个灶上吃了八年，我帮你。有多少钱？明天就帮我保护一个人。只要他平安，要多少我给多少。谁呀？给钱我就干。李玉堂，你没搞错吧？你让我去保护你姘头沈重阳，请你立刻离开我家。你这一辈子就不能做一件有尊严的事情吗？走啊！你必须去。走啊！他是你女儿的爸爸。知道你有个女儿吗？我跟了你八年，你赌了八年。我有离开过你吗？我有贪图过荣华富贵吗？我没有。我跟你在一起，算是我倒了霉，我认了。谁让我爱你？可是我怀孕了，我有了孩子，我不能让我的女儿跟我一起倒霉。我要给他找一个有责任的爸爸，一个有责任的父亲。过来，你过来。你看，你女儿就在下面。你说，等她以后长大了，我怎么跟他说，他的父亲是什么人？如果你明天肯去，等他长大了，我会告诉他，他的父亲叫沈重阳。停车！
走吧。叫你去警察局偷枪，枪呢？钱，钱，钱是吧？全给你，一个废物！社长，明天的计划要变，为了保护孙文的安全，我要给他找个替身。你要把他们当诱饵？敌在暗，我们在明，这是没办法的办法。不行，绝对不行！孙文多久没回家了？你以为他想别人带他看母亲吗？他放弃了。革命不是光掏点钱，印个报纸，发发传单。李玉堂，革命是要流血的，是要玩命的，是要牺牲的。从我跟随孙文那天起，我不知道死了多少回，可是我每天还是准备要牺牲。革命就是用我们这一代的牺牲来换取崇光他们那一代的幸福。够了，我只是个生意人，抽到签的人明天就要当孙先生的替身，跟我走最后一段路，这段路不管牺牲多少人，我们都要坚持一个小时。我们坚持越久，孙先生就有更充裕的时间跟十三省的代表筹划我们的武装起义。这一个小时就是我们四万万同胞的希望。是谁抽到了？
是谁？你怎么来的？你们穷西丘？为什么？因为我是刘玉堂的儿子吗？你不懂，我答应过你父亲，绝不把你卷进来。陈叔叔，革命是历史的潮流，整个中国都被卷进来了，我能避免吗？你是独子啊，独子。我们革命的目的不就是反对封建旧礼教吗？革命的目的不就是人人平等吗？我不能死，他们能吗？如果因为我是刘玉堂的儿子，你要重新抽签，那你自己跟他们说，你告诉他们。崇光，我过不了自己，将军，枪带来了。清楚明天的任务吗？清楚。谢谢，谢谢。明天就用洋鬼子这玩意儿灭了孙贼。Thank you.
辛苦了。去啊！
谁动我的怀表了？
少爷，你走啊，你快走啊，进来，你在这干？进来，进来，啊死！少爷不能去。你在说什么？少爷不能去。你知道今天有多重要吗？你知道我们为了今天做了多少准备，死了多少人呢？不知道。死，这是国家大事啊！是国家大事啊！少爷，知道吗？不管，我不管。知道吗？不要去，不要去，不要。现在是9:59，我们10:00出发。让孙先生可以安全离开。现在是9:59，30秒。阿斯，你会跟我走完最后一个小时吗？还有15秒。让我活了17年，就是在等这一个小时。不要，不要去！求你不要去！56、57、58、59，啊，死猪啊！猪啊！少爷。以前跟我说过，每天晚上只要一闭上眼，梦到的全是阿全。我闭上眼，是中国的明天。
女儿不孝。玉堂。前面的人别动，全部下车！下车！站好，站好，不要动！我们是过路的。哎，你给我站好！这样的事儿是不是你们干的？哎呀，真的不关我们的事，我们到那边去。站好，站好，站好，站好！你们两个回去。不行，这里事情太严重了，我们不能走。我叫你们两个回去。长官没有命令，我们不能走。哎！什么样的人回来，居然让他混在我们当中？干掉他！蠢货，废了！你们想造反吗？啊！这里是香港，是大英帝国的香港，把他们围起来！你没有试过被警察压着走那种滋味是吗？今天都让你尝试一下。走吧，李玉堂，走，走吧，走吧。分钟后，全香港都没有警察了。老板命令我们全部撤离。他说，中人的事就由中国人来管。只有一段路，有人送多远就送多远。
乞丐，师长，乞丐！
夫人，我们要坚持十五分钟，十五分钟啊！快六十，母亲过世了。我替我儿子谢谢你，也谢谢你父亲。Oh!
要！Thank you.
分散德军的兵力。兄跟我再次讨论何为革命，当时我说，革命就是为了40,000,000同胞人人有行业，不提饥，不好寒。十年过去了，与我志同者相继牺牲，我从他乡漂泊重临。革命两字于我而言不可同日而语。今天再道何为革命，我会说，
欲求文明之幸福，不得不经文明之痛苦。这痛苦就叫做革命。孙文，拜谢。奉旨诛杀孙贼。叶少国，不要，不要啊！完了，完了，宣文走了，报效朝廷，诛杀孙贼。宣文走了。报效朝廷，诛杀孙贼。
Thank you.
伤害，直到你离开了我才明白，一下子成熟忘了怎样软弱，昨天的不满现在换成开阔，也许我浅薄可不是泡沫，只要为你活过我就不是分。不是坟墓。